楚叶，你瞧个清楚，老子手里这刀只要下去，明三姑娘可就成了地上的一滩烂肉。你若敢攻城，她便为你殉葬。3刻已过，大人既然不肯开城门，那便攻城吧。小姐，天大的喜事！楚世子平叛立功，皇上亲封他为护国大将军了。皇上说您受了委屈，特赏您一个恩典。小姐，这可是千载难逢的机会，您快求皇上下旨，定能让您和将军早日完婚。您爱慕他这么多年，总算熬出头了。桑洛，我不喜欢他了。先前楚燕说出“攻城”2个字时，我对他已然彻彻底底的死了心。若不是那绳子粗了些，若不是一支箭雨紧接着急速飞来，我应该早就从摔成了一滩血红的肉泥了。哈哈哈哈！朕听闻明三姑娘对楚青情深意重，且你们早有婚约，今日朕便赏你个恩典，赐你2人早日完婚，如何？皇上，民女确有一事相求，但并不是想与将军完婚。民女恳请皇上降旨，废除民女与楚世子的婚约，从此各自嫁娶，互不相干。哼，你可想清楚了，朕赏你的恩典只有一个。臣女昔日年少轻狂，追逐世子多年，惹了不少笑话，亦是将军身边的麻烦。前几日叛军以臣女为质，若非口中塞了不台，臣女定会早早咬舌自尽。幸而世子英明，顾全大局，这不仅是国家的万幸，更是民女心中认定的最正确的选择。将军如此忠勇，心中唯有社稷，臣女这般庸俗之人，怎敢再以此微末情谊困住将军的青云路？求皇上成全。楚业以国为重，的确无错，可哪怕当时你有一丁点的犹豫，我也甘愿为你去死。可你没有。明三姑娘，朕且问你，既然你体谅楚青平炮之举，又为何执意要朕废除这桩婚约？皇上圣明，楚世子是精忠报国、全了孝道的伪男子，可民女与他的婚约，归根垫底是他母亲钦定的。臣女追逐将军多年，厚颜缠磨，却始终不得世子半分垂爱。如今死里逃生，民女看通透了，无爱之婚于他而言是徒添烦扰，于民女而言是作茧自缚。与其让这一纸婚书困住将军的青云路，不若放手，也免得世子为了那点孝道而迁就民女。楚青，明三姑娘字字句句都在为你着想，这婚约你觉得呢？臣无异议，一切静听皇上圣裁。既然你2人皆有此意，朕便准了。传朕旨意，即日起，明三与楚业婚约作废，此后2人各自嫁去，互不相干。微臣谢皇上隆恩。楚将军，既然婚约已废，昔年2家定亲时交换的信物，留着也不合规矩。今日回府，我会尽快派人将将军府的物件送还。好，我也会尽快将冥府的信物送还回去。如此，多谢。小姐，长宁伯爵府的李如兰大姑娘送了帖子，邀您后日去兴安茶楼参加茶花宴。小姐，后日穿这件出面吗？不必了，前几日母亲送来的那件月华裙呢？小姐，您说的是那件朱红色的绣了金丝海棠的月华裙？您不是说将军不喜欢红？去拿吧。哎，奴婢这就去拿。骗死！追在他身后这些年，我连自己本来的样子都忘了。奴婢早就觉得这月华裙才配得上小姐。小姐，您这是真的放下将军了？信物既然要退了，这关系便是彻底断了。昭愿这孩子这次终是狠下心来了。三姑娘自那日城楼归来，倒像变了个人，比从前沉稳多了。沉稳？
楚叶那小子。哼，由他去吧。以后冥府与显平侯府不必再有私交。退下吧。父亲，想好了？想好了。小姐，奴婢好久没见过您这么打扮了，太美了。小姐，你真的太美了。楚世子以前总说花里胡哨的东西上不了台面，此后您把那些鲜亮的衣裳全压在了箱底。到底是错付了我一片真心，如今回头总算是来得及。走吧。冥府三姑娘到！你们瞧，这退婚的圣旨一出，京城的空气都清爽了几分。楚世子那般风光月季的君子，岂是明昭月那等粗鄙无礼之人配得上的？就是。皇上废除了楚世子和明昭瑜的婚约，这简直是大快人心啊！你们也少说几句。小姐，人家好歹也是名相之女，又是嫡出，嫡出又如何？身份再尊贵，到底是入不了楚世子的眼。以往我听到这些言论，从不顾及脸面，上去便是一顿开撕。如今我却是醒悟的透彻，我的确是入不了楚叶的眼。三妹妹，是你吗？李姐姐，三妹妹，真的是你！今日这番打扮，我当真是认不出了。你这丫头，早该这么打扮的。从前平白糟蹋了这张脸，瞧瞧你今日这番模样。等会儿里面那些个自诩貌美的娇小姐们瞧见了，必定个个贵女一定会要自惭形秽的。还真把自己当回事。你们听说了吗？那明三姑娘被退婚后，连门都不敢出了。退了才好。楚世子那般人物，哪是那种没规矩的野路子配得上的？明昭月，你不是该寻死灭活行销雨涵吗？怎敢穿得这般招摇来抢我的风头？哟，这不是明三姑娘吗？皇上刚废了你与楚世子的婚约，我还倒是三妹妹定要心灰意冷，连咱们的茶花宴都没心情参与了呢。怎的今日反倒打扮得这般火红？是想给咱们变场戏瞧瞧？三妹妹，莫不是穿得红一些就能掩住那被退婚的晦气了？怎么，三妹妹见了这玉是想起什么，怎的说不出话？今日是你叶哥哥祖母的80大寿，莫要稳重些。母亲放心。哟，我当是谁呢？原来是三妹妹啊！三妹妹，听闻你前些日子得了块玉佩，宝贝的紧，想必就是这块了。还给我！也不怎么样嘛。呀，这也太不经摔了吧！你，要不我陪你个更好的？要不是答应过母亲，一块玉佩而已，你又何必如此？这玉佩是去年你送我的吉吉礼，那也只是块玉佩罢了。女子及笄方可嫁人，玉佩是男女之间定情方才赠送的信物，而他在我及笄时送了我一块玉佩，原是我自作多情了。梁姐姐这般瞧着我作甚，莫不是觉得我会哭天抢地，求着你把玉佩还回来？三妹妹，这退婚的消息如今传得满城风雨，若是心里难受，哭出来也不丢人。梁姐姐怕是消息滞后了，废除婚约一事是我亲自跪在御前向皇上求来的恩典，如今石头落了地，我这心里欢喜的紧。为何要心灰意冷？你求的，你居然舍得放手？也是，昔日听闻梁姐姐对楚世子是一往情深，既然是我不要的东西，送给姐姐便是。明昭玉，你
不过却是不知梁姐姐这副模样，能否入了楚世子的眼？痛快！你是没瞧见梁玉娇刚才那张脸，跟吃了苍蝇似的。你可知宁王昨日回朝了？宁王赵勋，他不是在那陈州封地待了多年吗？此次京中叛乱，众皇子皆不能撇清关系，唯有远在陈州的宁王未曾参与。皇上此番急召他回朝，怕是要重用了。他居然回来了！三姑娘今日这身乃倾城之姿，听闻三姑娘文采斐然，不知待会儿能否赏光赐墨？瞧瞧这帮男人，哼，以前跟着别人笑话你，可如今他怎么也来了？明三姑娘先前在宫门口言之凿凿，说要归还当年两家定亲时互送的信物，我今日带了过来，却不知当年显平侯府送给明府的那一份，贵府打算何时归还？他以往是最重规矩礼数的，如今竟当着这么多人的面，亲自来跟我算清这笔旧账，当真是急着跟我断个干净。明三姑娘为何不回答本世子的话？可是因为没了这婚书，倒舍不得这些物件吗？世子说笑了，废除婚约是我求的恩典，又怎会舍不得这些身外之物？我早前便派了人去贵府归还信物了，世子既没收到，想来是我府上的下人偷懒了，竟误了这般正事。今日回去，我定好生将那些个下人惩处一番才是。我瞧着倒不是府里的下人偷懒，我看是自个儿还存着念想，这才霸着人家府里的信物不肯归还吧。叶哥哥这般看着，倒教我不知该如何是好了。东西既已到你手，也希望能尽快看到明府的那一半，莫要让本世子再跑一趟了。本世子不是什么物件，可以被明三姑娘随口推来推去，日后还望明三姑娘慎言。世子说的是。怪哉，这楚叶平日里虽淡漠，但最是讲究世家礼服，今日怎的跟吃了炮仗似的？我也在想，他为何非要在这大庭广众之上？既然是我不要的东西，送给姐姐便是。原来是那一刻，这口舌之快。姐姐，你瞧这锦盒，据我先前在廊下奚落梁玉阶，过了才约莫半个时辰吧。确实，算时辰，刚好够一个壮硕护卫快马加鞭，从这儿回显平侯府，再取了东西赶回来。小姐的意思是，楚将军特意让人回府取信物，就为了当众？以往我只觉他性子冷，是个谪仙般的人物，如今方知，他竟也是个小肚鸡肠之人，这就放下啦。姐姐说笑了，以前当他是宝，如今才发现，也不过是块压得人喘不过气的顽石。从今往后，我同他一拍两散，各走各的路，再无甚瓜葛。宁王回朝，地处大典，即日起册封皇太子。才1个月，当初平叛时他就独善其身，这位宁王殿下的手段当真是深不可测。如今召回京都，竟直接封了太子，京城这风向转得可真快。太子回朝，东宫无主，各大世家这1个月都快把门槛踏破了，咱们家绝不能落后。快去请京城最好的裁缝，只要能把姑娘送进东宫，哪怕做不成太子妃，混个良地当当，全家的富贵就稳了。娘，女儿明白，这可是泼天的富贵，谁不想去争一争？小姐，出大事了！皇上立了宁王殿下做太子，太后刚下了恩旨，要在宫里设赏花宴。赏花宴？名头是赏花，实则是为太子选妃。听说京城里凡是未曾婚配的官家女眷，一个个都在进宫之列。小姐，你也在名单上呢。瞧瞧这阵仗，这些姑娘个个谋足了劲儿，我看啊，这御花园的花都没她们艳。有些人啊，刚被将军府退了婚，竟还有脸来肖想东宫的位置，真是心大的没边了。太后下旨，凡未婚贵女皆须入宫。梁姐姐若是觉得招缘傲眼，大可去向太后请命，把我从名单上除了。各位小姐请留步，太后娘娘在里头候着呢。
赵寻，这一趟宫门怕是进得出不得了。那就是宁王殿下，太子殿下了，竟生得这般好看，不仅容貌出众，看着通身的气派，也比旁人强出不少。名相嫡女明昭月觐见。臣女明昭月参见太后，参见太子殿下。三姐姐，多年未见，一切可好？托殿下的福，臣女一切安好。殿下不过是客气几句，他倒真拿自己当回事了，连头都不肯抬。瞧瞧，这孩子长大了，倒是在你面前拘谨起来了。哀家记得当年在冥府，这丫头可是活泼的紧。皇祖母说的是，想来是姑这次回朝突然，三姐姐大抵是一时还没适应。我看这太子殿下瞧你的眼神可不大寻常啊。不寻常，我宁愿去招惹这世上任何一个人，也绝不想与赵勋这种披着羊皮的疯子有所牵连。真好，哀家每每见到昭月，便想起多年前的事。勋儿，你可得记着明家的情。昔年若不是明相收留上京巡抚的太子，皇祖母说的是，明相的恩情，孙儿一日不敢忘，更是刻骨铭心。草民赵鑫求见明相。你拦本相的轿子，说要寻父。这京城浩大，你凭什么觉得本相能帮你？我母亲临终前说，拿着它就能找到我想见的人。喂，你就是爹爹从雨里捡回来的那个弟弟吗？我是赵勋。爹爹说你受了惊，要在这儿住很久。那这个给你，吃了果子，你以后就得陪我玩了。是了，他在冥府住了些时日，那时我只当他是个没爹疼的孩子，要多带你玩，却从未看透他温和皮囊下的阴鸷。原来还有这层渊源，难怪殿下对他不同。三姐姐当真是规矩了，以前送孤红果子的时候，可没现在这般诚惶诚恐。臣女年幼顽劣，冒犯之举早已记不清了，还请殿下莫要放在心上。昭月这孩子就是太规矩了。在陈州那些年，孤苦伶仃的，瞧这孩子都瘦得脱了相。劳皇祖母挂心了，孙儿在封地虽清苦些，但只要一想到能为皇祖母祈福，便觉得一切都好。太后对他的偏爱已经到了毫不遮掩的地步，可这种亲昵怎么看都……说来也怪，当初那几位闹得那般凶，宁王殿下在封地竟是一点风声都没沾上。这便是天命所归吧。如今一回京就册封太子，这福泽旁人哪儿比得了？太后并非皇上生母，这件事众人皆知。但若是赵寻在当年离京前就已经与太后有所合谋，那这场叛乱不过是他踏上储君之位的垫脚石罢了。这是你小时候最爱吃的，哀家特意叮嘱御膳房加了双份的蜜。独他一人撇清了干系，还拿到了最高的位置。可他偏偏在众人面前便是这般温和无害的样子，容不得别人有半分怀疑。这京城所有人都被他这张皮囊骗了。昭月，你脸色瞧着不大好，可是这殿内太闷了。太后，臣女方才瞧见御园中百花争艳，实在喜爱的紧，恳请娘娘恩准，容小女先行退下赏看一二。到底是年轻姑娘，心里装着花朵的，既然坐不住，那便去吧。今日哀家办的是赏花宴，闲话聊透了也乏，都去园子里赏赏春色。小姐，您走这么快做什么？那园子里的极品牡丹还没瞧见呢。桑洛，御园中的花自是盛开的十分美艳，可我并无半分赏看的心情，因为赵勋回来了。那个蛰伏在陈州多年，专门吸人髓吃人肉的恶狼，真的回来了。他流了好多血，赵勋，他是不是要死了？
手！没事，他只是太疼了。赵雪既然已经回京封了太子，那他在冥府建居时的那些丑事，他一定想抹得干干净净。我见过他最阴暗的样子，他一定不会放过我。三姐姐，你躲什么？看到姑，你竟然在发抖。三姐姐，多年来你可叫我挂念的紧呀，你是不是早就忘了我了？在那陈州的每一个晚上，姑可都在想着你。是他，就是这种感觉，像极了当年盯着我看时的眼神。他果然一直都记得我，他一直都在暗处盯着我。别怕，三姐姐，当初在冥府，你不是最喜欢带着姑到处玩吗？怎么，现在当了太子妃的人选，连看姑一眼都不敢了？姑明明记得，当年在冥府，就因姑比你小了3日，你非缠着姑，让姑当着全府下人的面喊你姐姐，怎么如今全忘了？殿下恕罪，那也是臣女当年年少无知，不知天高地厚，才冲撞了殿下。年少无知，三姐姐一句话倒真是把自己舔得干净。夫人，三姑娘自从见了那血腥场面后，这高热就没退过。若是再这么烧下去，三姐姐烧得这般难受吗？我的病竟然奇迹般的好了。等我完全清醒时，他已经进了宫，成了宁王。此后，他去了封地陈州，我再未见过他。太子殿下，如今您贵为储君，身份尊崇，臣女一介草民，万万担不起这声姐姐。三姐姐，你我之间何必如此生分？这根本不是什么温柔的酗酒，这是恶魔回到了人间。三姐姐，现在你该如何报答姑当年的救命之恩呢？什么人？是楚爷，救我！楚爷，救救我！楚将军，楚将军，您让老奴好找。皇上已在御书房等您多时了，说有要事商议，请世子速速随奴婢过去。走吧。他在乎过你吗？他连回头看一眼都不肯，你就那么指望他能救你？三姐姐，那样子真的很美。姑在陈州熬了10年，每一天都想着回到三姐姐身边。不要与我为敌，到我身边来，可好？别跑！快停下！我会救你的！太好了，他受了伤，跑得没影了。公子，他后腿断了，请把他给我，我带了金疮药，得赶紧给他包扎伤口。给他包扎？三姐姐，姑刚好饿了，这只不长眼的兔子就撞进了我手里呢。你说是做个干锅兔肉更有嚼劲，还是直接架在火上烤着吃更香呢？小姐，您这一整日都心不在焉的，是不是昨儿个在那赏花宴上受了风寒？没事，桑洛，去把窗户关紧，我不喜欢透风。自打那日见过赵勋，我总觉得脊梁骨后面有一双眼睛在盯着我，怎么也甩不掉。小姐，刚才门房说在门口捡到了一封信，也没瞧见是谁送来的。您瞧，这信封上连个落款都没有，神神秘秘的。许又是哪家世家小姐送来的请帖，先搁在那儿吧。这字迹，这称呼，这世上除了他，没人敢这么写，没人敢这么叫。小姐，您这是怎么了？刚才还一副没睡醒的样子，怎么这会儿倒像是被醍醐灌顶了似的？瞧您这精神头，忽然就全回来了。能不好吗？这封信哪是信，分明是在敲我的门。我是被赵迅给生生吓醒了。小姐，信上到底写了什么？您的脸色比刚才更难看了。他约我3日后
聚贤酒，那可是太子殿下。小姐，咱们若是不去，普天之下莫非王土，我能逃到哪儿去？我还不想跟那只兔子有着同样的下场。去，3日后赴约。明姑娘，殿下已等候多时，请。三姑娘，里边请。臣女叩见太子殿下。三姐姐，你我之间何必这般多礼？坐下。估计的，三姐姐小时候最爱吃肉，什么东西越油越腻，你越是爱吃。怎么，这盘红烧肘子不正是三姐姐的心头好吗？殿下好记性，多年旧事竟还挂在心上。姑在陈州待了10年，若不记着这些，怕是早就盛不下来了。他倒记得清楚，可这些记得于我而言，每一件都是索命的符咒。既然记得，那三姐姐今天可得多吃点。这味道真香，可我已经很久没在人前这样吃过肉了。楚叶极爱食素，为了迎合他，我生怕被他瞧见我吃肉时那副粗鄙不堪的样子。三姐姐盯着这肉发什么愁？可是贤姑准备的这桌席面不够体面。尝尝看，这厨子是姑从江南带回来的，最擅长这些荤腥重口。反正横竖也是死，在他面前装什么名门淑女怕是也没用了。多吃点。三姐姐以前在冥府抢姑的桂花糕时，可比现在有气势多了。这道菜是什么？瞧这形状，怪吓人的。麻辣兔头，爽辣味美，骨缝里的肉才最是有嚼劲。三姐姐，尝尝。兔头。殿下，臣女自幼便不爱吃兔肉。哦，是吗？可姑方才瞧你吃那肉时，眉开眼笑，吃得十分陶醉，连碗底的汤汁都快扫尽。这些，难道全部都是兔肉？三姐姐，以为呢？兔兔那么可爱，我方才竟然还觉得那是人间绝味，吃得那般欢实。明朝月啊，明朝月，你当真是罪孽深重！你吃的哪是肉，分明是这个疯子布下的杀局。三姐姐，这可是姑净了手，亲手为你一片片撕下来的肉。你若不吃，便是辜负了姑这一番肺腑赤诚。他这是在逼我吃下这沾满他戾气的血肉。来之前，我便将对应之词想好了。他赵勋是谁？那是从修罗场里爬出来的疯子，怎会真的心悦于我？此番他必定会有一番权衡利弊的说辞，届时我便能顺理成章的推脱了。殿下，臣女先在方同显平侯府的楚世子退了婚，名声受损，如今只想找个真正心悦我、爱护我的郎君。三姐姐，你是对姑有什么误解，还是对自己太没信心？殿下，此言何意？三姐姐，你是真不懂，还是在跟姑装糊涂？姑在陈州待了多年，日日夜夜筹谋算计，早已忍了太久了。如今既已归京夺嫡，怎么会委屈自己去娶一个姑不喜的女子为妻？他不愿委屈自己，他不娶不喜之妻，他言下之意不就是他非要娶我，是因为他……三姐姐，姑心悦你已久，你可知晓？心悦我？被他这种疯子心悦，那和被毒蛇缠上有什么区别？不能待下去了，再待下去，我迟早会被他剥皮拆骨。得跑，必须马上跑！来人，备水更衣。给姑看好明三姑娘，她若是不见了，你们这两个废物也可以跟着她一起在这个世上消失了。他说的消失，从来就不是开玩笑。三姑娘，求您怜悯，奴才家里还有80岁老母。三姐姐受惊了，姑方才一时急躁，没伤着你吧？没事。明朝言啊，明朝言，你竟然在太子面前割出声了！
看来三姐姐真的很满意今日这一桌子的兔肉宴，吃的这么多，姑甚是欣慰。这门大开着，外头谁路过都能瞧见。赵勋分明是故意的，他想让全京城的人都看到，我明三姑娘已经是他东宫的笼中鸟。说起来，前几日在那茶花宴上，我是真被惊着了。没成想，冥府那三姑娘虽行为上有些粗鄙，但好生打扮起来，嘿，竟美得如同天仙下凡。可不是嘛，那股子明艳劲儿，京中确实少见。是啊。楚兄，你既已在御前求旨废了婚，与明三姑娘退了干净，那我改日若是去冥府提亲，想必楚兄定然是不介意的吧？不介意。赵轩，你非要在大庭广众下闹得这般难看吗？这男人怕不是真的脑子有什么灌疾吧？赵迅却对着一方替他擦过嘴的脏帕子爱不释手。先前不过是沾了点茶水，他便厌恶到立刻更衣。可这帕子上可全是油腻腻的兔肉汤汁，那便只能是他在向所有人宣告他的占有欲。瞧瞧，先前还传着明三姑娘粗鄙，可你看她在太子殿下跟前那副娇羞承欢的模样，这哪里是粗鄙，分明是郎情夜意。你看殿下那帕子收的，真是宝贝的紧。三姐姐，外头的人可都替咱们看个真切了。这一幕落在众人眼中，怕是再怎么洗也洗不干净了。快走！他这是在护着我，他竟以为赵巡是在这聚贤楼里光天化日之下欺负了我。微臣楚夜见过太子殿下。楚将军来得正好，刚才众位同僚都在议论明三姑娘的婚事。明三姑娘既然已经与你退了婚，那姑有意让她入主东宫，为姑的太子妃。对于此事，诸位想必都无异议吧？臣等绝无异议，殿下英明，殿下圣明。明三姑娘乃名相嫡女，天生丽质，简直是风华绝代。只有太子殿下这样的真龙之姿，才与明姑娘是天造地设的一对。那些凡夫俗子，岂敢觊觎？哎，你们听说了吗？聚贤酒楼那天，太子殿下亲口放话要娶明家那个三小姐。那明三小姐不是刚跟楚世子退了婚？一个被退婚的粗鄙贵女，竟要入主东宫了。现在全京城都知道，太子殿下为了她，把那些提亲的都吓得屁滚尿流。寻儿自幼流落民间，如今回朝，这第一桩婚事绝不能马虎。名相嫡女，身份贵重，配她正合。朕也正有此意。寻儿难得开口求个恩典，明家又是国之重量，这门亲事倒是天作之合。月儿，外头的传言你听到了？皇上看重赵训，太后更是拿他当心尖子。父亲，难道就没有转圜的余地了吗？这是皇权，也是东宫的事，这门亲事怕是由不得冥府做主了。小姐，您这都在屋里闷了好些日子了，再不出府走走，人都要发霉了。出去了又如何？全京城都等着看我的笑话，或是看我的热闹。以往我是最怕他的，总觉得他是披着羊皮的疯狼。可说来也怪，自打吃了他那一顿兔肉宴，自打他那脏帕子收进了袖笼，我竟发现我没那么怕他了。明三姑娘，这是太子殿下命奴才们送来的，给姑娘解闷的小玩意儿。三姐姐，三姐姐，小姐您瞧，太子殿下虽没登门，可这些新鲜玩意儿倒是一天3趟的往咱们这儿搬。纵使我不出门，他也有法子让这屋里不得空闲。小姐，这都半个月了，您连院门都没迈出去过一步。外头风大，在这待着清静。我的好妹妹，你可真是坐得住，外头都闹翻天了，你倒在这修身养性。李姐姐，什么风把你给吹来了？你可知皇上为何迟迟不赐婚？我已有半个月不曾出府，亦不想听到半分有关我婚事的消息。你不想听，我偏要说，是楚夜，他竟然进宫跪在御书房外，求皇上收回成命，说他不愿废除你们2人的婚约。你说什么？不愿废除？何止啊！太子殿下也天天往御前凑，求皇上直接下旨迎娶你为太子妃。此番皇上可是犯了难，一个是当今的太子殿下，一个是平叛有功、手握重兵的护国将军，2个大梁最顶尖的男子都想求娶于你。你如今可真是京中贵女羡怒的头1号人物了。天方夜谭，这简直是天方夜谭。楚世子此次倒真是为了你豁出去一回了。
先前众人皆以为他对你无意，不曾想竟情深至此。明知赵勋是太子，他却还敢硬着脖颈同太子殿下相争，这可是把命都赌上了。当初在城楼，在我最需要你的时候，你选择了大义，如今你为了救情搏命，又是何必？当初我已彻底死了心，与他再无可能了。谁？西山有恶匪，盘踞多年，此恶匪实乃当日城楼之上的叛军余孽。小姐，出什么事了？您的脸色怎么白成这样？赵勋说，他要去剿灭西山的恶匪。西山？小姐，那地方可去不得呀！谁不知道那儿的匪徒个个杀人不眨眼，朝廷派了几回兵都全军覆没了。他已向皇上立了军令状。军令状？那可是拿命在赌啊！赢了便罢，若是输了或是回不来，那可是要掉脑袋的。明日出发，必将其悉数剿灭。若能平安归来，三姐姐可否圆我一个心愿？心愿？太子殿下这心愿，怕就是要求娶小姐进东宫。西山恶匪，人人敬而远之，那是真正的亡命之徒，非是搏命，绝无胜算。他这是在用命跟我赌，赌我会不会为了这半分生机而动容。赵勋，你当真是个疯子。赵勋，你的心意我已然知晓，看着信上的一字一句，我一夜未眠。小姐，今日是太子殿下出征西山，外头全是送行的百姓和官兵，您当真要穿这件？既然是送行，自然要穿得最红火。他若赢了，这红便是贺礼；他若这红，便是为他送行的血色。小姐，听说那西山恶匪是当年叛军的残部，狠厉的极。太子殿下这次立下军令状，万一……没有万一，他那种人命长得很。少年鲜衣怒马，当是这般。这种风姿，总能引得无数少女怀春。既然我的婚事本就由不得我做主，既然楚夜视我如草芥，与其去求那虚无缥缈的礼教，倒不如选个真心实意待我好的疯子。相爷，这是显平侯府今日送来的第3回了，说是世子爷。显平侯府倒是执着，退回去，告诉他们，冥府的大门高攀不起。当年立的婚书，在那道废婚圣旨下达时，变成了一纸空档。情义这种东西，说断的时候，比这婚书碎的还要快。小姐，楚世子在后院。他来寺庙做什么？世子爷带了亲兵，已经把后院的路全守住了。这般阵仗，他倒真是势在必得。赵月，楚将军，无需再往前了，就这般说吧。赵月，你终于肯见我了。我原本以为今日也会无功而返。我认识主颜多年，看惯了他高高在上的孤傲，还从未见过他如今这番小心翼翼、如履薄冰的模样。这几日你过得可好？他往日里待我冷漠惯了，如今见他这副模样，我只觉得背脊发凉，极其不习惯。这些日子，我往冥府递了许多帖子，每一封都是我亲笔所写，你可知道？知道。既然知道，那为何你要将帖子原封不动的全部退了？赵月，哪怕你还在生我的气，也总该给我一个解释的机会。是礼数不够周全，还是那些陪礼你不喜欢？楚世子，你当真觉得我退你的帖子是在和你耍小性子？难道不是吗？以往你最喜欢跟我闹，只要我多红几句，你那是以往。楚将军，我今日肯来，只是看在两家往日的情面上，全了最后一点体面。我来见你，便是想要告诉你，日后别再给冥府递帖子了。你这是什么意思？意思很明白，那些帖子我不想看，我父亲更不想看。世子请回吧，往后你我各不相干。为何？赵月，两家婚约虽废，但你我相识10载。若是你还怨我当初评判时没有第一时间救你，我……楚将军慎言，直到现在，他竟还以为我是在耍小性子。他根本不懂，那道裂痕早已深可见骨。我追逐你多年，京城人人皆知，因你我二人有婚约，你待我一向也是礼数周到。可这种周到，
在那日叛军以我相连时，便碎得干干净净。因为在那3刻钟里，你却半分犹豫都没有。那日哪怕你只皱一下眉头，哪怕你露出一丝一毫的为难，我都会觉得为你丢了性命也甘愿。可你做了什么？楚大将军，你还记得吗？你坐在城楼之下喝茶，想不费一兵一卒让叛军自行投降，你算计全局，全了你护国大将军的美名，却唯独全然不顾我的生死。楚将军，我明朝月当初爱慕你，便是一颗真心剖开奉上，丢了性命也甘愿。可让我彻底死心的，从来都不是你选择了攻城，而是你的心里根本没有我。朝月，别走。将军还有何指教？我心里有你。楚将军，今日是中秋佳节，切莫再拿来打笑我了，没意思。不是玩笑，我字字句句皆出自真心。我自小生在侯府，家中长辈兄弟皆教导我要年少老成，心思必须沉重才守得住这份家业。可我自己最清楚，我根本不是什么圣人，我只是不善言辞，天生便不是那种热络温情之人。这么多年，你总是不知疲倦地追在我身后，其实我早已习惯了你的存在。每每听你脆生生地叫我一声叶哥哥，找我心里是真的欢喜的。可我怕失了礼数，怕毁了你的名声。毕竟你我虽有婚约，却始终未曾成婚，男女授受不亲，我只能故作冷淡。那城楼之上呢？也是因为礼数。你被叛军所掳时，我岂能不急？我当时恨不得替你去死，可我不敢，我也不能表露出来。我害怕叛军看出我的软肋，我害怕但凡我有半分犹豫，他们的刀不是先砍在绳子上，而是先落在你娇嫩的脖颈上。我追逐了他10年，看惯了他的冷脸与漠视，我竟从未想过，他那副硬邦邦的石头心肠里，竟然也藏了这么多苍白无用的肺腑之言。楚将军说完了吗？将军方才说心里有我，那臣女倒想请教一二，若你说的全是真的，那日御书房内，我跪地求皇上下旨废除婚约时，你为何应下了？那日，我以为你只是在跟我闹，你求皇上废除婚约，我心里有气。我楚夜自问待你不薄，你却当着圣上的面要跟我断个干净。我本以为应了皇上，你离了婚约的庇佑，早晚会后悔的。后悔？将军倒是看得起自己。我以为你以往喜欢我，是出自你的真心，与你我2人的婚约无关。我想着，纵然没了那张纸，但凡你哪日醒悟了，肯回头看我一眼打算，我连聘礼都已经去冥府提亲的筹备了，只等你的一句软话。若说楚爷这番话对我半分影响都没有，那自然是不可能的。我爱慕了他多年，追逐了他多年，把整颗心都磨碎了捧在他面前，直到我对他心灰意冷，对他彻底的死了心，他方才跑来告诉我他心里有我。楚将军，当真觉得我还会站在原地等那个提亲的人吗？当真是可笑又可恨。纵然我不喜欢楚夜了，可当初从他那儿所受的委屈，因他被人非议所遭的罪，都是切切实实存在过的。瞧，那就是死缠烂打明朝野，真是丢尽了明家的脸。月儿，我知道错了，以前是我不对，往后余生我定会100倍补偿于你。补偿？楚世子，你可知你当初的喜欢有多廉价？你心里有我，却能眼睁睁看着我被那些污蔑侵蚀，不发一言。被你这种人喜欢，当真是可悲可怜。所幸我已将他从心里彻底的拔除了干净。月儿，你还是心疼我的，对不对？你哭了。楚将军，你错了，我红了眼，只是在为当年那个满腔孤勇的自己感到不值，与你无关。我明朝于打小便是个嫉恶如仇、爱憎分明的人，我爱慕你时便全心全意，以命相换都是情愿的。而如今，我明朝月既说不喜欢你了，那便是真的不喜欢了。不，这不可能！你曾经明明那么爱我。纵然你现在把一颗真心泼下来给我看，我也是不喜欢了。今日一别，此后天涯陌路，望君再无挂念。月儿，最近瞧你清减了不少，多吃些。多谢母亲，女儿没事，只是这些日子胃口浅些。今日居士见那楚家小子，事情都了结了。父亲放心，断得干净了，此后天涯陌路，再无瓜葛。
吃完早些回院里歇着吧。小姐，今日折腾了一天，奴婢这就去准备热水，您泡个脚，早点睡。不必了，桑洛，你先下去歇着吧，我想一个人静静。你何时回来的？半个时辰前刚回的京，城门一开我就进来了。这不，马不停蹄就来找三姐姐讨口茶喝。三姐姐这般看我作何？莫非是几日不见，发现本王又俊气了几分？叫三姐姐看呆了去。你受伤了？无妨，小伤罢了。许是赶路赶得太急了，剿匪时落下的伤口还没结痂，又裂开了。裂开了还不当回事？你是铁打的吗？哪里受伤了？给我看看。三姐姐当真要看？三姐姐敢看吗？桑洛，快去把我柜子里那瓶西域进贡的金疮药拿来，再打盆温水。是小姐。你若是再晚回来半日，这伤口怕是要烂进骨头里了。赵雪，你在陈州蛰伏了这么多年，一朝回京是要大展宏图的。既然志在天下，你岂能被儿女私情所绊？万一这次伤得再重些，丢了性命，你叫我如何自处？三姐姐，这天下哪有坐享其成的好事？不拿命去搏，立下军功，姑拿什么去迎楚燕？拿什么去堵这京城百官的悠悠众口？若不如此，姑又如何能让父皇顺理成章的赏我个恩典，求他赐婚？三姐姐，太子之位我要，你我也要。我手下心腹哪个不知我赵寻心狠手辣，行事果决，是个杀人不眨眼的疯子？可我唯独怕的却是我藏在心尖上的姑娘，到头来却还是不肯要我。你就不能慢些赶路？就为了早回这一两日，命都不要了？伤口很疼的吧？三姐姐，中秋佳节，我想回来同你一起过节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明氏长女昭月端庄淑瑞，安才德出众，特册封为太子妃，则8月18完婚，钦此。臣楚夜求见皇上，求皇上收回成命。楚将军请回吧，圣旨已下，绝无更改。求皇上收回成命，求皇上垂怜。是我错了，我真的知道错了。世子，行装已备好，皇上准了您驻守关外的折子，京城已无我牵挂之人，离去也好。把这个送到冥府，说是给太子妃的新婚贺礼。小姐，这是显平侯府送来的，说是世子离京前特意交代的新婚之礼。他竟还有脸送礼来，小姐，咱们他是代侯府送的，礼数使然，如此冥府自要收下。这才是当年两家定亲时，冥府在显平侯府的信物。月儿，这把锁意欲将两家锁上，日后你与阿叶便是一家人。锁得住信物，却锁不住人心。事到如今，送来这个又有何用？桑洛，上回我从茶花宴上带回的那只锦盒放哪儿了？小姐说的是显平侯世子还回来的那个。那日带回来后，我心中烦乱，便随手搁下了，竟一眼未曾看过。奴婢一直给您收在柜子最里层呢，想着您不想见他，便没敢拿出来。您等着，奴婢这就去给您拿。月儿，你看，这只镯子乃是当年我同侯爷成亲时，老太太亲手传给我的。待日后你同叶儿成了亲，这镯子就要传到你手上了，你可得替叶儿收好了。殷嫔夫人说笑了，昭月定不负所托。这镯子瞧着成色，竟像是老夫人的心头好。原来如此，我竟不知她早已将这么贵重的东西送给了我。侯夫人最疼世子，若不是世子亲自去求，夫人断不会在成婚前就把这传家宝给出来。或许是误解了楚夜，他或许
真的只是不懂该如何与心悦的人相处，只是错过了，便真的错过了。现在的我是储君之妻，这只镯子，明日里你亲自登门显平侯府，还给侯府的夫人。奴婢明白，定会亲手交到夫人手中，不留半分瓜葛。一拜天地，二拜高堂，夫妻对拜。娘娘，忙了一整日，您先喝口温水。这都什么时辰了，太子殿下怎么还没过来？大约是外头的大臣们灌得猛了些。不成，那帮糙汉子万一没个情中。娘娘，您等会儿，奴婢出去瞧瞧。许是东宫太大了，太子殿下喝多了，一时半刻绕到了别处，跑错屋子了也未可知。奴婢去迎一迎。谁能想到，那日围城攻陷的关键竟是楚世子？要不是楚世子那日发了疯似的带兵硬攻，咱们殿下想要这么快入主东宫，怕还得费些周折。世人皆道楚世子离京是失忆，却不知他那日攻城简直是在求死。嘘，殿下的事儿你也敢议论？若不是楚世子最后关头帮了殿下，这太子妃的位置……谁在那儿？桑洛，怎么这么快就回来了？娘娘，东宫太大了，奴婢方才迷了路。娘娘，奴婢刚才恰好碰到了太子殿下从陈州带来的2个侍卫，他们正在四处打听您的下落。奴婢还偷听到，他们竟然在说起楚将军那日攻城之事。三姐姐，姑的太子妃，姑总算是把你名正言顺的娶回来了。来，三姐姐，咱们喝了这杯酒，此后生同亲，死同魄。三姐姐，怎么了？可是今日太累，心里不痛快？我且问你，太子殿下在陈州带兵时便善弓箭，素有百步穿杨之名，此事可是真？自然是真的。三姐姐若是好奇，赶明儿我就带你去校场，教你亲眼瞧瞧姑这身百步穿杨的真本事，绝不虚传。我再问你，那日叛军攻京，我被悬挂于城楼之上，命悬一线。楚夜攻城之际，万军之中有流箭飞来，那一箭精准无误地射穿了挟持我的叛军首领，救我于必死之隙。那一箭到底是何人所发？是我。那一箭是我在千丈之外亲手射出的。三姐姐，你别哭，姑并非有意瞒你，姑只是怕你还记挂着他。你若想听，姑今日便把命都交代在你手里，将整件事的前因后果全都说与你听。父皇虽然老了，可那一颗疑心从未熄过。他早察觉众皇子有反叛之心，所以父皇才提前半年秘密召我回京。我在回京途中，却收到你被叛军挟持的消息。待我归京那刻，只听见楚夜已说罢“攻城”二字，城门将开。若我那时再以宁王身份站出来谈判，即便叛军退缩，漫天箭雨也会将你射成筛子。我等不了，也不敢等。我只想那一箭毙命，救你下来。即便这功劳最后落在楚言头上，即便所有人都会以为是他救了你，只要你活着，我什么都认。三姐姐，这回酒是甜的了吗？心醉，帷幕前灯火有味，我和你最天生一对。